太不可思议了！这个频道正在利用 AI 工具赚大钱，3个月的时间涨粉近7万，几乎每条视频播放量都在几万，甚至几10万以上。而且短短4个月时间，就批量制作了400多部 YouTube 影片，产量爆表。按照每日10万观看量，预计1个月仅靠 YouTube 的广告分成，就可以赚到1万美金以上。所以这期视频我就来打破信息差，教大家一步步用 ChatGPT、Midjourney 剪映批量制作出100万播放的 AI 漫画爽文视频，自动化运营一个漫画爽文频道。那在我们开始制作之前，先来进行市场分析。很多人可能都在抖音上刷到过这类小说漫画解说视频，可以看到这些视频有几个共同点：第一，视频播放量很高；第二，不需要露脸；第三，制作难度低，没什么剪辑技巧，只需要重复的画面拼接；第四，配音全部都由 AI 生成。开心，老爷是个公子，老父亲果断给儿子取名为秦。根据市场分析，我们得出整个视频的制作流程包含几个部分：一、确定小说的主题；二、让 AI 写小说；三、生成角色图；四、批量生成分镜图；五、剪映等自动生产视频。第一部分，确定小说主题。选题是内容创作的重中之重，它直接影响了您的作品能否吸引读者。为了让您更容易找到热门的选题，我为您介绍2个简单有效的方法。方法一，参考小说 App 排行榜。您可以根据您想要创作的类型，选择相应的小说 App， 如番茄、起点等，查看它们的热播榜或分类榜。例如，如果您想写男频爽文，您可以看看起点小说的都市爽文榜；如果您想写女频情感，您可以看看番茄小说的情感榜。方法二，参考对标账号。您可以在 YouTube 上搜索 AI 漫画解说，找到一些同类型的账号，观察他们的热门视频，分析他们的选题特点。例如，我们看到学弟聊爽文这个账号的最火视频是我都9999集了，外面最高才100集，这个视频有78万加的播放量，这就说明这个选题有很大的受众和市场。那么我们就可以用 ChatGPT 模仿这个选题，写一篇类似的男频爽文小说。第二部分，用 ChatGPT 模仿写作。先用 YouTube 视频转文案，此处用到的插件是 Transcriptor， 或者字幕工具下载视频的完整字幕，复制部分内容作为参考风格。此处用到的插件是 YouTube 双字幕。再用指令公式生成文案，在这里分享一个指令公式：角色加文章类型加文字风格加人设加故事背景加剧情大纲。例如，用指令来表达：角色，你是顶级爽文作家；文章类型，都市修仙文；文字风格，复制参考视频的脚本或小说内容；人设，男主是修仙者；故事背景，在地球；剧情大纲，男主狗到9999集。现在还只是一个框架，我们需要加以引导。输入指令2，将第一章展开写，大概2000字，有对话情节，并且加入相应的场景描述。对话情节是制作视频的关键。你可以看到 ChatGPT 写好的第一版就已经很不错。如果想提升小说质量，可以先列好每章的内容细节，这样生成的结果更准确。又或者通过输入 ChatGPT 优化指令3。如果满分是10分的话，尝试对文案进行打分，并帮我修改这段文案达成9.5分。指令已放在视频笔记中，可复制粘贴。第三部分，设计主角形象。我们要设计主角形象，这里需要一个男主角。我给你们分享一个更好更快的办法，就是直接去对标账号的角色图片，然后用 Midjourney-describe 来生成提示词。这样就可以根据我们的参考截图，让 Midjourney 给我们生成更符合我们想法的角色形象。例如，我们先上传一个参考截图，然后 Midjourney 给我们生成了4个提示词。我们选取一个合适的提示词，点击序号生成。如果我们想要修改一些细节，比如头发的颜色，就可以直接输入白色头发。这样，
我们就拥有了我们专属的男主角了。不过 Midjourney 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新生成的人物和原来的主角画风可能不一致。这里我们可以用 Seed 值来解决。右键点击我们刚才生成好的男主图片，选择添加反应，搜索并选择信封图标。在左侧，我们会收到 Midjourney Bot 发给我们的消息。点开消息，我们就可以看到这张图片的 Seed 值。复制这个 Seed 值备用，人物形象就有了。第4部分，制作分镜画面。我让 ChatGPT 把第一张分成20个分镜场景。你可以自己决定分镜的数量，但是要记住，分镜越多，画面越多，视频越细腻。然后我让 ChatGPT 给每个分镜生成英文提示词，用于 MJ 生成图片。我们要把一部完整的小说制作成分镜图，一张就有多个分镜，一部小说可能有10张、30张还不止。如果我们一个个手动复制粘贴发送，还要等待生成，手动点击放大下载，这个工程量太大了，不是10来分钟就能完成的工作。所以我们需要一个可以自动化批量输入 prompt 自动出图的办法。我给你们推荐一个神器，就是谷歌搜索 AutoJourney， 点击添加至 Chrome。这个神器可以支持批量发送 prompt， 自动排队、自动放大、自动下载，非常强大。而且它还是免费的工具。不过，因为它是个谷歌网页插件，所以只有在浏览器使用 MJ 时才能发挥作用，在 Discord 的 App 里是用不了的。OK， 我们打开网页版的 MJ， 可以看到在右上角有一个小角标，单击一下，打开自动放大和自动下载开关，把我们刚才生成的 prompt 全部粘贴进文本框。就可以看到它已经自动下载。不过它现在还没有那么智能，不能帮你选出最优的图片，所以它每次会把生成的4张图全部下载下来。现在我们已经有了全部的图片和文案。第5部分，视频制作。接下来我们要把文案和图片制作成有趣的解说视频。这里我要介绍一个新方法，就是使用剪映的文字成片功能。它可以根据你的文案自动配音配画面，生成视频。把之前 ChatGPT 写好的文案粘贴进去，你可以看到它一次支持2万字的文案转视频，非常强大。接着我们再选择想要的 AI 语音，它有很多种配音类型，一般解说类型的视频就会选择解说小帅。点击生成视频，我们先选择智能匹配素材，等待大约1分钟，视频就生成好了。我们来看一下效果，其实还不错，我觉得已经及格了。不过有些画面和我们想要的风格不太一致，我们可以用刚才 MJ 生成的图片来替换这些画面。根据文案智能匹配素材，然后去替换不合适的画面，特别的简单。OK， 剪辑完成，我们来看一下成品。在这座忙碌的都市中，高楼大厦拔地而起，霓虹灯光将大街点亮，创造出一片绚烂的夜景。李明是这座城市的普通居民，每天穿梭于拥挤的地铁中，为微薄的薪水辛勤工作。今晚，我们将为您揭开神秘的面纱。您是否曾经想过，是否存在超越常人的力量？是否有一种超自然的存在？今晚，我们将带您踏上一段神奇之旅，揭示修仙的秘密。李明抬起眉毛，他从怎么样？是不是非常棒？以前这种视频我们可能一天只能做2个，现在有了 AI， 一天做10个、20个可能都不成问题。我们回顾一下，第1步，确定小说的主题和风格，让我们的视频有一个清晰的方向和目标。第2步，用一个人工智能工具来写小说，让我们的故事有一个完整的情节和结构。第3步，用另一个人工智能平台来生成角色的形象，让我们的主角有一个独特的外貌和气质。第4步，用同一个人工智能平台来批量生成分镜图，让我们的视频有一个动感的画面和视觉效果。第5步，用一个视频编辑软件来自动生产视频，让我们的视频有一个流畅的剪辑和音乐配合。第6步，点赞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能够为你们带来更多的优质内容和教程。这个方式整体上是高效的，但并非完全免费。它需要使用优质的 ChatGPT 4
Midjourney 会员等服务。贴心的，我也给大家准备好了新的方案，市面上已经出现了专门的 AI 漫画推文生成器、漫剪等工具。分享一个不错的方法，在某宝中搜索 AI 漫画推文，就能找到许多工具。这些工具大多数将 Midjourney 替换为 Stable Diffusion 或者两者兼容。目前产品价格在几十到300元之间，有些提供永久激活。产品推荐：巨星工具永久激活280元，达利漫画产品，还有爆剪、AI 画影、极虎漫剪等。有兴趣的话，我分享一个款爆剪给到大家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希望你们喜欢并学到了一些东西。如果你们有什么问题或建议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谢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，下次再见。